我爹没有更大的成就，只是被女人所困。我看到爹爹跟李寻欢的榜样，也许这辈子我根本不会碰女人。 谁能想到一个年仅10岁的小男孩竟然都以参悟女人只会影响他拔刀的速度？可龙小云显然难以释怀，好不容易从结拜兄弟手中抢来了天下第一美女林诗音，如今却再到了李寻欢的怀抱。看到二人结婚喜帖的瞬间，龙小云彻底失去理智，恨不得再派去40个杀手再去袭杀李寻欢。儿子龙小云的一面一碗茶彻底让他冷静下来。少林寺一战，他谋划多日都被他逆风翻盘，如今却再多人也于事无补。 在龙小云的提醒下，他想到了林仙儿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，一直惦记着李寻欢。他怎会眼睁睁看着两人成婚？果真如他所言，林仙儿自是不会袖手旁观。他悄悄在茶水中下了毒，一身红装的林十一对他毫无防备，自是喜盈盈地喝了下去。但一口茶水入后，林十一便察觉不对。这是五毒童子送给我的茶叶，放心吧，这个茶不会毒死人的。你中了这个毒，武功已经废了。 连你的脸也会毁的。五毒童子的毒远不止于此，就连林诗音的嗓子也被毁掉，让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更可恨的是，五毒童子一死，这毒也就没了解药。林仙儿之所以如此，就是不想和别人分享李寻欢。他抢下凤冠霞配后，恶狠狠地对林诗音说道：“你可以去告诉李寻欢，揭穿真相。揭穿了，他也舍不得杀我。” 林诗音满眼绝望，她怎会让表哥去一个丑八怪？早五令人士的耻笑，所以她只能逃避，来到院中。她取下晾晒的衣物，乔装后来到了婚礼现场，听着身后之人议论什么美女配英雄，林诗音彻底绝望。而此时，林仙儿出现又冷言冷语，先告她只得悻悻离去。可刚走不远，就看到龙小云父子擦肩而过，因担心李寻欢，她只得悄悄跟上。殊不知，父子二人这一次却并未作妖，而是送上了林诗音的休书和李渊的地契，还当面忏悔，说什么要归隐山林，忏悔终身。殊不知，父子二人就是来看笑话的。等到了拜堂的时刻，一旁的小红心事重重，她喜欢李寻欢，恨不得此刻拜堂的人就是她。隐藏在人群的林诗音却是充满愤怒，林仙儿毒害于她，如今又假扮新娘，她怎会袖手旁观？当即冲上前去，一把掀
无反顾地伴走了新娘。李寻欢虽有感激，但他还是不肯娶林仙儿。幸儿，师英失踪，我心已乱，今日我不能拜堂，